大家好，我是阿忠。蒸包子你还在提前发面吗？其实蒸包子提前发面就错了，像我这样做省时又省力，蒸出来的包子个个都是蓬松渲染，不塌陷，不破皮儿也不露馅儿，馅料鲜嫩多汁，包子皮儿松软又筋道。下面我们跟着视频看一下是怎么做的吧。首先我们先来和面，大盆中加入350克的面粉，加入3克的酵母粉，3克的白糖促进酵母发酵，再加入3克的无铝泡打粉，然后分少量多次的往里面加入30度左右的温水，边倒边用筷子搅拌，把它们搅成大絮状。搅成絮状之后，再往里面加入5克的猪油，然后下手给它揉成面团。加入猪油可以使我们蒸出来的包子皮儿更加的洁白透亮，吃起来口感更加的香甜。最后我们一直给它揉成一个稍微偏硬的面团，像这样就可以了。不用醒发，直接给它取出来放到案板上面，继续给它揉，一直给它揉均揉光。我们一直给它揉到看不到里面的干酵母就可以了，看一下特别的光滑细腻。然后直接给它搓成长条，然后再给它切成大小均匀的剂子，取一个剂子出来放到案板上面给它揉一下，整理成圆形，像这样就可以了。接下来案板上撒少许的干面粉，把揉好的剂子放到案板上面给它压扁，再取个擀面杖把它擀成一个边缘薄中间厚的包子皮儿，像这样就可以了。再放上一份我们提前调好的肉馅儿，然后给它按压瓷实，然后捏着一边慢慢的往里面给它收口，边收边往里面提拉，这样包出来的包子褶皱非常的好看。捏到最后的时候慢慢的往里面给它收，最后把尾巴处给它捏紧捏牢，稍微整理一下。好了，这样一个漂亮的包子生坯就做好了。所有的包子生坯全部做好之后，依次给它均匀地摆入笼屉中，摆的时候中间给它留足够的空间，这样在醒发的过程中不易粘连，放到温暖处醒发至原来的 1.5倍大就可以了。大约20分钟之后，大家看一下我们的包子生坯已经发了，个个都变得胖乎乎的，体积已经明显是原来的 1.5 倍大了，用手摸起来能快速回弹，像这样就说明发好了。然后我们给它放回笼中，再把盖子盖上，设定时间13分钟，等好了之后再焖上2分钟，然后点开始，这样可以防止我们的包子不塌陷不回缩。时间到了之后我们又焖了2分钟，然后打开看一下，哇，真是太漂亮了。大家看一下，包子个个都是雪白雪白的，蓬松渲染不塌陷，像这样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给它盛出装盘，给它均匀的摆入盘中，端上桌就可以美美的享用了。看一下我们的包子真的是又大又白又暄软，不破皮儿也不露馅儿。掰开看一下里面，里面的馅料鲜嫩又多汁，包子皮儿非常的松软又筋道，忍不住了，先来替大家尝一下。哇，真是太香了，里面的馅料鲜嫩多汁又不腥，包子皮儿非常的松软又筋道，比外面卖的还要好吃。关键是自己在家做的干净卫生，安全零添加。它的做法也是非常简单，不需要发面，省时又省力，一次成型，就连新手小白也能一次成功。每次用这种方法蒸出来的包子，出锅连吃5个都不过瘾。喜欢吃包子的朋友一定要收藏起来，有时间给家人尝尝吧，真的非常的好吃，特别的省时又省力。好了，今天给大家分享蒸包子的小技巧就到这里了。视频制作不易，各位小伙伴如果感觉我的视频对你有所帮助的话，麻烦动动您发财的小手帮忙评论转发支持一下吧。非常感谢您的观看与支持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。